有同频全部站起来。每一个县市的猪只价格都不太一样。哪一个县市的猪价最便宜？但我觉得屏东跟云林应该会相对便宜，因为那边是产地，都是最大户。但我没有研究过。整个台南只有一个屠宰场，台南县也有一个，有2个屠宰场。会有不合法的屠宰场？不会，现在抓很严。猪跟鸡不一样，你如果宰比较容易被抓，猪会不嘎骨的东西，鸡可能还会有比较小，可能自己家里宰。都确定是新鲜的吗？那有新鲜哦，有，我买的就是这种。像 Costco 啊，全脸的就是我。